真的很好。对啊，其实我跟你说，我买这个很重要，就是我后来选这个机型很重要的一个原因，是因为我们可以带出国，你就可以像某些人一样出国去玩，然后就可以带着它，它真的好轻这个也很轻。我是认真的，没有在演戏。我们之后去试飞，期待，希望它不要摔伤。摔伤没有1年的 care 哦，对，有1年的 care，但还是希望不要用它。对。